坏呀！我也得舒畅的起来呀。母后，大公主，母后，母后，你说嘛，问心妍的问心果是不是为我而生的？你又来问我这事，该是谁的就是谁的，不行，我才是大公主，要嫁也得我先嫁，才能轮到他。好，好，好，你先嫁，你先嫁。哎呦！ 那也得有人娶你，你才嫁得出去呀！啊，母后，你听他在讲些什么？他就是诚心跟我作对。哎呦，我说的可是真理吗？你想想，没有人娶你，你怎么嫁得出去嘛？怎么成你要嫁给天马圈的马驹吗？你在侮辱我，在耻笑我，让我嫁给天马。 你整天阴着个脸，动不动就是结冰下雪，哎呦，浑身冒冷气，真的好冷啊！你想，谁要是娶了你，你不把他冻成冰条啊？哼，那我也用不着像个苍蝇似的在人家屁股后头飞来飞去，飞来飞去的求爱吧？啊，哼，现在呀，天上的男神可都躲着你呢，躲着我？哈，你也不想想。 哇，这等花容月貌，多让人排队都排不上呢！哼，简直不知道羞耻！你才不知道羞耻呢，整天就想着出嫁，你也不想想谁可要你啊？你就等着当一辈子老姑娘吧！你看看你的脸哦，白的一点血色都没有。哼，你的脸好，去照照镜子看看吧，比锅底还黑呢！ 比那惨白的蛇脸好看！你再说一遍，小心我把你冻成冰条！嗨，你以为我怕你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我要不做玉液，你就饿成白骨精了！你敢？来啊！来啊！来啊！试试！试试！试试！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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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吵来吵去的，烦不烦呢？你们的三妹被西天王劫去了，现在生死不知，你们两个不赶紧想办法去救她，还在这儿吵闹！出去出去，都给我出去！